我的个乖乖，哪个给这只鸟套了个这么逗逼的头套？这可不是 P2P 的模型，它叫美洲角雕。对了，和神雕侠侣的雕兄是同类。不过这个长相绝对抢风头。角雕生活在美洲热带雨林地区，是食肉类大型猛禽。它站起来能到一般人的腰部，而它的腿更是和人的手臂一般长。单看角雕上半身，可能会被它呆萌的外表所蒙蔽，可爱绅士一枚。但是咱来看一下它的爪子，锋利的爪子比人类成年男性的手掌还要大，所以只要它看上的猎物，地上跑的、天上飞的，一律抓走。角雕的体重只有9到12公斤，但却可以抓走和它体重差不多的小动物。不过它们不擅长长途飞行，抓到猎物后，它们就会找个高树枝停下来享受它们的美餐。角雕每3年才生一只小鸟，繁殖能力很差，而且随着森林的砍伐，它们的生存环境被破坏，已经沦为濒危动物。这长相可千万不要灭绝啊，咱还等着你出表情包呢。点击我的头像，更多精彩视频。